正道，杨铁老师的题目是真善美的下列。愿咱主耶稣基督的平安安慰，引导咱在座每一位牧长、亲人、朋友的心肠，因为这是一个真唔甘的时刻。无私伫世上71年久，甲咱做朋友，甲咱做同工，即个家庭真好的养活父亲、阿公。伊虽然离开咱，总是遗留了真水的脚印，伊还阁在对咱讲话，讲起上帝的疼，真正教育咱用。所以这也是一个感恩的时刻。咱要感谢上帝，将副牧师留伫咱的生活中，甲咱做同工，甲咱做朋友，也做亲人。伊有留真水的脚印，伊有真济伊的信仰的见证，活命的见证。伊活出主耶稣基督所讲：“我来是要恁我过丰盛的生命。”对科学师的生命，互咱看见，伊怎样分对主，怎样活出主的生命，怎样分享这个生命。我甲伊做同工，做朋友，伊也是我的学长。伊新人伊是我1年，伊迄阵5年。因一班的同学是全新人伊有史以来上侪人的，将近30人。一班是伊新人伊内底上届活动，到目前，还阁上届凝聚力上届强的一个班级。虽然毕业遐尔久，到即马还阁是真好同工。伫学校的时阵，伊是我的学长。迄个时阵学长对学弟后摆拢真正的照顾，所以到毕业了后，还阁诚做好的同工。伫新人院真济活动，拢会咱看到伊真纯真真水的迄个信仰甲生活。伊时时刻刻要祈祷圣经，来为别人来关怀，伊用真实的疼甲关怀，活出伊真的迄个生命。所以，耶稣互咱伫伊的身上看到真实人生的迄个真谛。伊科学师的生命内底，无论伫学校还是毕业，拢会咱看到伊纯真的迄个，亲像耶稣讲，亲像囡仔的反省，纯真的心灵，纯真的信仰。有一摆伊上课，伊拢会去坐头前，新人院的老师、教授、宋牧师甲伊讲：“阿先啊，你敢会当坐后壁？”伊讲是安怎？因为我若看着你的嘴，我就笑出来，我都教册。咱若看到即个顺序单伊一张图的即个相片，咱看见一个真纯真、上帝的囝儿，伊的嘴，阮甲伊叫做迷你嘴。食饭慢慢讲话慢慢但是伊遐所展现出来迄个真，你无法度用一般的语言来形容。有时阵，伊的表孩去，伊来找我讲阿谦啊，我即个表孩是安怎爱找你啊？我着找时间来修理你，讲我可会叮当有阵时伊会走来。我会学聊，伫遐招我开讲。迄个时阵，
伊还应该还阁袂晓泡茶，到伫我毕业厨房然后总会暗暝住烧隔壁，伊个团队干事的办公室，我教育干事的办公室，伫我隔壁，所以定定招我伫遐泡茶。我讲我拢袂晓泡茶嘛，袂晓啉茶，我若啉落吼，困袂去。伊讲我教你安怎啉，安怎困会去。伊伫遐讲，你慢慢先一丝仔一丝仔学啉，学泡，开始爱沏迄个茶香，欣赏迄个茶的迄个水，然后试迄个茶的滋味。伊讲这就是咱的人生。后来我才知影讲，我拢叫伊我的茶师傅先生，原来一摆传道会，传教士退休会了，我知影讲，伊邀过伊的老师，就是茶的师傅，佫有师祖，就是负责小毕的牧师，等一个伊会讲故事的就对。这些拢诚多，伊反省我，迄个泡茶，享受为茶顶面来看见迄个纯真的人生，茶的心学，到前我遐外头学着迄个泡茶真正的迄个精髓但是我若啉着茶，拢会去想伊先生伊安怎用的关系，伊嘛甲我强调客家宣教的迄个重要性。我是伊的客家宣教的启蒙的学生，伊是我的老师，伊嘛甲我教客语，总是我无度像麦牧师安尼，伊为头到尾拢会当讲客话，用客话宣教，伊拄我过来问讲宣教安怎讲？宣教，文化，伊讲美，文化，客家的文化，强势真重视客家的宣教，甲文化，这是值得我真钦佩，在座人嘛真钦佩。伊到底是哪年还袂晓讲客话，虽然伊是客家人，总是后来伊硕房学习客话，变做客话的先生。我这是歹学生，因为到即摆一直学袂晓。我有努力要学，但是我一直毋敢讲，毋敢讲就学袂晓。但是伊的精神，我有甲伊学着，因为伊2007年伫总会52届时，伊直甲我讲，无论安怎，一定爱成立一个客家宣教的中会。迄个时阵有真侪的意见，讲是安怎客家中会就好，是安怎去加进宣教。讲客家人伫台湾有将近400万，总是基督徒1万多人啊听。所以咱总会一定爱重视即个客家的宣教，一定爱成立一个中会。所以我2005年接任总干事了，伊就一直甲我讲，无论怎你进来一定爱成立。后壁佫加说讲，若无我毋放你手。这伊开玩笑，后壁伊就讲即句是开玩笑，但是我知影伊真重视即个客家的宣教，所以伊款对生活所产生的迄个真，伊的生活，伊的做人，伊的灵修，伊的宣教内底，你从来拢毋捌听过伊在批评啥物人，在批评啥物代志做无好，来讲啥物人的五四三的示威，伊用遮侪精神咧为即个人祈祷，为即个事工祈祷，为遮个事工咧推动，即款的真，是值得咱每一个人来孝念，嘛同来学习。因为主耶稣我讲，伊是道路，是真理，是活命。
以明白一切真理，是只有对上一下来。亲像箴言23章23节，你着要真理，就是智慧，就是教识，甲聪明，这个拢毋通卖。明白一切真理，伫真理的中间，我说圣神安怎样引带伊，互伊明白真理了后，佮分享真理，这是伊生活的真。除了追求真理以外，我说一生也是追求善，所以。伫脸书的留言内底，我一位老师伫遐写讲，伊是台湾国的国宝，嘛是长老教会的国宝，嘛是客家宣教的国宝。今日咱一只要将即个国宝，伊的精神留伫咱中间，来将即个国宝来。迎送伊到伫天国，享受上帝永远的平安甲喜乐。我毋知影伊到上帝遐有继续搁咧跑地啊无，但是我知影伊伫上帝的身边，继续咧讲起上帝安怎样疼伊，伊安怎样疼人，伊安怎样关心人。善哉，即个名是。大大细细拢安尼家叫，嘛真做伫咱中间真贴切的一个名，真体贴、真关怀人，用疼、甲关怀，用真诚对待伊的朋友、亲人、同工。所以，因有真有善的联合的结连，所以善哉这个名。毋是下爬得来，善良甲善良，是拢同音，所以伊的心真善良，伊一生在追求良善，用善来赢过歹，这是常常在提醒我，邪不胜正，善会赢过遐恶，所以伊一直讲，咱若有善良的心，有上帝，甲咱甲上帝相同行，咱就有法度来赢过遮个恶势力。所以伊生中间，伊若注重伫宣教，亲像拄则阿摩斯的祈祷，伊为了台湾的前途。为了台湾国的独立，伊嘛时常挺上街头，伫遐为台湾拍拼，嘛到伫联合国的面前的门口遐来宣达台湾需要加入联合国，台湾爱成做一个新不独立的国家，所以伊是真正一个咱称伊做善哉，真正是善良。咱的老师，咱的前辈，富足甲价值，是伊活的时阵，会通为着别人付出伊的爱心，用行动表现出迄个疼的价值。拄则牧师祈祷内底有提起讲，伊教伊年老的时，还无家己的厝。还佫新战者，总是我甲伊同工的过程中，伫迄个关怀，若啥物人有需要，伊虽然身躯忍忍的，老师我遮超落身躯拢食，摕落仔摕起来倒过来，伊就讲，敢有通拜托你摕落无啦，莫甲伊讲啥物啦，讲你老的啦，我来出头，伊讲袂使，你出是你的，我出是我的，我的心意，这就是我的心意。对人的关怀，看出伊对生命
迄个美德，甲迄个对上帝所领受真正听甲关怀的行动。伊若讲有听心，伊也用行动来咧证明伊的听心。所以咱看见伊的美，迄个水的德行美德，因脑筋有善，都有迄个水的美德。伫伊的个人录音内底写讲，伊10年前对中基退休了后，然后就加入元福会迄个传爱事工，所以今仔日咱中间也有真侪传爱事工的同工来参加即个个别礼拜。到伊身体欠安，然后行动不便，阁有爱养爱陪伴，真侪人甚至我也甲伊讲，我叔你敢会当倒顺叫过？伊讲我若会当做工，我就做到最后一刻。伊坐轮椅，去做传爱事工，去做啥物？伫电台中替同工祈祷，传达迄个关怀，传达迄个疼。拜阮做伙煮餐的时，邀请伊讲咱做伙食饭。伊讲你敢会当来准备一项迄个你毋好准备猪肉？我讲是安怎？你怎毋做爱食猪肉？伊讲毋是，我即个外佣伊回教，咱来尊重伊。我讲准备牛肉菜，我上赞，因做爱因食牛肉菜。所以第一日看见伊讲，我拢叫牛排，大家做伙食，真快乐。伊对外佣迄个疼无减少，若疼伊搁伫遐家己传福音，伫遐搁家己教台语，我毋知影有印尼话无，总是。虽然伊是回教徒，伊还搁无会去甲迄个回教徒犯主的。所以到伫最后，伊伫逐早去灵修的中间，伫迄个祈祷了后，我用来看伊，就伫遐已经无气了。这是一生上介水的一个祝福。伫灵修的中间，伫遐上帝接伊倒转去，伊流露一个真水的美德，就是伊用哥林多保罗写哥林多教会所写迄个疼的人生、感恩的人生。伫伊的人生中间，你真少听到伊个怨叹、埋怨，但是你会当听到伊就是真侪的感恩。甲我讲，愈侪感恩，人甲愈亲近；愈侪感恩，人甲上帝愈接近。所以伫感恩的中间、祈祷中间，上帝接伊倒转，咱用安尼也通得到对厝内真大的安慰。主耶稣，神师。阮大人真少年你，因为你留了真善美的脚印，阮要分队，亲像你分队主一样，来为主的福音来拍拼，为客家的宣教来努力，互台湾400万的客家人，因会通搁较认捌主，互全台湾2300万在努力，一个新个独立的国家，会通成做你一生的愿望的实现。也通互每一人用真善美来跑走人生路途，亲像你安尼跑走分队处一样，来我来祈祷。恩典的主，阮虽然真毋甘。因为阮所敬敬的父师已经离开阮，到伫你的身边，享受永远的安息，永远的福气。
阮少年伊，阮也搁一摆来分享伊真善美的脚迹，伊诚做一个传福音的使者，诚做助力尽忠的路国，诚做阮信仰的典范。主，阮感谢你，也愿你的神亲自来安慰、为祝，以及每一位同工朋友，祈祷奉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